团棒球中的活跃贡献，今天下来要邀请傅文鹏以及市长一起为我们的科技棒球代表团投出制胜的第一球，请投球。我们国手在奥运、在亚运都崭露头角，其实那个都跟科技有关系，科技的训练有关系，跟团队的训练有关系。那未来呢，政府一定会持续支持运动的发展。